前两天那个，现在发现这个电源啊，虽然有5伏，但是带上负载就不行了。这个电源应该是这个电源不行了。我今天换了一个，重新拿一个，这个但是没有插头，把头掰了一下，插到这个3孔的插头里面，3孔插座里面，然后接在这儿，图像应该有，又闪开了。那天光量了一下电压，看着5伏够，但是带负载不行了。那天的工作小失误啊，导致今天又跑来一趟，这也闪开了，图像应该有了，监控去看一下。有了吧？有了，哎，可有了。好行。登录不了啊。登录不了。我把电拔的，它死的。登录不了。又发出服务了。我到服务器那儿重启一下。服务器在这监控室里头。哎呦，这个服务器我重启一下。哎，关了一下，再重启一下。我刚把我重启了一下，那这个看能登录不？几步关。好了。好，你那对讲机给金口说一下，让他把那个倒闸放下来，他把倒闸抬起来，应该好了。金口，你直接把那个倒闸一放，把杆子放下就好了啊。又来修个门锁，锁着呢。门已开。螺丝松，里面的松，把外面的卸掉。哎呦我去，掉了！我是在这儿，这个应该在外面，谁把这弄到里面去？把这个口放到外面。看高度可以。主要是这个螺丝啊，起个限位的作用，高低有限位了。上筋以后，然后把这个再上。下面应该是这种4个的，这个是4个乘8个的，用这种螺丝上，平头的，整个面接触会比较结实一些。已经上紧了，看锁舌刚好在上下距离差不多就行了。